台中市議長郭姓良成立郭姓良自由會，現場有超過5000人報名參加，希望透過這個機會讓大家領主作會聯絡感情，現場也進行摸彩，氣氛鬧得滾滾。感情500幾對老水濕都是來跟台南市議會議長郭姓良相聽的朋友，10月11號晚上在鹿里門新埔廟是來舉辦了郭姓良自由會成立大會，主要目的是希望大家一同联络感情，成为好朋友。那这次非常感谢啊，我们很多的好朋友，情谊相挺，所以我们有5000多位的会员啊，登记参加我们这个自由会，成为我们的会员。所以今天在我们最有名的土城鹿耳门圣母庙的这个广场，开了500多桌啊，一起透过这个活动来互相交流联谊。因为郭姓良啊，这个朋友是值得大家交啊，伊个做人是真豪爽啊，真慷慨，做代志真认真，真有魄力。尤其即届我来，特别嘛要来甲郭姓良说谢啦，说谢啥？说谢即届国庆大会的筹备，我是主任委员，啊，伊是副主任委员。啊！伊这个副主任委员，当然咱过有其他的副主任委员，但是伊是副主任委员内底上负责任的、上有见解、帮忙上济副主任委员。立法院院长也特别到场支持，并且学罗议长郭姓良做代志认真拍拼。立现场阁有举办了摸彩活动。我非常的感谢到，拢是自由的人，家己主动自发，家己出钱，家己出奖品。家己来包装、来伴手礼，这点让我真甘心。所以今仔日当到5000个，我嘛感觉行一条，还非常的感谢所有的情怀，这乡亲之大，作为陪我行，作为陪我走，作为行了这段这漫长的政治的生涯，我非常的感谢大家，祝大家健康快乐。若要参加，会当过来。今年一度的郭姓良自由会，气氛是闹得滚滚，桌顶澎湃菜色，大家是食甲津津有味。其中郭姓良帮各个会员准备了伴手礼，同时也感谢大家参与。记者林佳义，安南区采访报道。